这里是美国科罗拉多州，我是南哥，欢迎回来。在美国的华人都面临一个苦恼，那就是孤独。相信很多人听过这样一句话，在国内呢是好脏好乱好快活，在美国好山好水好寂寞。今天呢，我们就来聊一聊在美国华人的十级孤独。第一级，一个人逛商场。在国内的时候呢，我们很多人很喜欢跟自己的小伙伴或者是跟自己的另一半呢去逛商场，然后逛累了之后呢，大家一起搓一顿，搓完之后大家就各回各家，各找各妈了。在美国就不一样了，你想找个人逛街，联系了一大圈，那别人不是不接你的电话，就是接起你的电话就告诉你 Hey, my boyfriend is sick。 挂了电话呢，他就在想You motherfucker, leave me alone, you bitch. Who the hell has a boyfriend? 好不容易呢，你终于找到一个人跟你逛街。后来你就发现，如果你在商场里面花钱大手大脚，你这个朋友就会动心思。这他妈的大傻逼这么有钱，看我设个圈套，把你骗个底朝天。如果呢，相反，如果你在商场里面花钱呢，蹑手蹑脚，囊中羞涩，你这朋友就想，哎呦喂，这人也太 cheap 了，下次我可得离他远一点了。二级孤独，一个人去餐厅。在国内呢，如果大家想跟朋友聚一聚，那么我们就会去餐厅，感觉呢特别热闹，特别有氛围。酒过三巡以后，大家就开始砍大山，最后结账的时候呢，大家都争着付账单。到了美国呢，那就不一样了。如果你有幸找到朋友跟你一起去餐厅点餐的时候呢，一人点一道菜，菜上来之后呢，那自己就抱着自己的菜，因为老外他没有 share 的那种观念，他就认为我自己点了红烧肉，那我就负责这盘红烧肉，你点了糖醋里脊，那你就负责糖醋里脊，如果有人敢动他的红烧肉，他心里就开始骂人了。Leave my food alone。 当然了，他也不会尝试着去尝你的菜。三级孤独，一个人去咖啡厅。美国的咖啡厅就像中国的茶馆，大家去这种地方呢，都是为了跟自己的小伙伴切磋一下。美国人去咖啡馆呢，是想跟自己的朋友切磋一下怎么做这个项目啊，怎么完成自己的毕业论文呢。我们中国人去茶馆呢，也是主要跟自己的小伙伴切磋一下。你比如说切磋一下打麻将的水平呢，打扑克牌的水平啦，反正这两者都是切磋智慧的地方。在美国，一个人去咖啡厅还算是比较普遍的现象。比如说你明天就得交作业了，结果你今天还没有做完，那你就得赶紧去咖啡厅，一边喝咖啡一边听着别人切磋技术，突然一下子你就脑洞大开，作业你就完成了。四级孤独，一个人看电影。如果你看的电影呢是动作片或者喜剧，那还好，如果你看的是悲剧或者是恐怖片，我的妈呀。好在在美国看电影它有一个好处，什么好处呢？就是即使这个电影是悲剧或者恐怖片，你也不用担心，因为你有可能看不懂，因为美国的电影啊，它不放字幕，几亿投资的大电影它不放中文字幕，我能理解，但是它也不放英文字幕。我心里就想，你这花几亿的一个项目，你就不能多花几块钱放一个字幕吗？就我这投资几块钱的小频道，我都要放字幕。这个就是有钱任性，没钱认命，几亿投资的电影都没字幕。第五级孤独，一个人吃火锅。在国内呢，你要是一个人吃火锅，感觉真的挺凄惨的。在美国那可就不一样了，你如果有幸找到小伙伴跟你一起去火锅店，你朋友呢就会说，我负责这两盘，你负责那两盘。如果你不小心夹到他的菜，他心里面就在默念 This is my food. You motherfucker, leave my food alone. 第六集，一个人去 KTV。
说到这个 KTV 啊，美国的 KTV 跟中国的 KTV 真的没法比，简直就是一个在天上一个在地下。美国的 KTV 呢，就像中国上个世纪90年代的卡拉 OK， 一大群人坐在一起，可以点饮料啊，如果你想唱歌呢，你就可以去点一首歌，轮到你的时候，你就可以上那个小舞台，就可以开始唱。在美国呢，一个人去 KTV， 那我估计那个人他真的是像单纯的就是想练歌。第七级孤独，一个人看海。在美国呢，一个人去看海就像是在国内一个人去郊游，他可能真的就是想 enjoy 一下外面的风景。第八级孤独，一个人玩游乐场，这个水平呢基本上就是东方不败的水平了。他可能呢是为了坐过山车的时候呢一个人能坐一排。第九级孤独是一个人搬家，那只能默默地告诉自己，不是我没有朋友，而是他们真的太忙了，来安慰自己了。第十级孤独，那就是孤独求败。第十级孤独，一个人做手术。在中国呢，如果你没有亲戚或者朋友呢，你有可能就需要一个人去做手术，但是在美国就不一样了，即使你有亲戚或者朋友呢，你也有可能需要一个人做手术。你即使打电话给你的亲戚朋友呢，他们可能也会说 I have work to do， 因为呢上次人家做手术的时候呢也是一个人做的。总结一下哈，美国呢有很多人都达到了孤独求败的水平。孤独求败呢常年与神雕相伴，不与他人接触。很多美国人呢常年与自己的宠物相处，不与他人交往。好了，这是今天的视频，如果你喜欢今天的视频的话，请点赞关注并评论，下个视频见，拜拜。